小雪，我会保护你，一直到我倒下去为止。查理。现在情绪还不真稳定，而且一早就认定伊顿就是害死查理的凶手。只要我伫伊耳腔边加塞弄几句啊，伊就会赶紧想办法叫我做公平家己当官。会送钱让掠伊乖，伊敢有这么阿公会乖乖束手就擒？是你讲，当然嘛是等伊掠入去关了后，咱再找人家处理掉。不管安怎，我绝对袂当让我爸妈知影查理的死跟我关系。这录音内容听起来，恁两个不是头一次合作啊，所以恁两位到底是做过偌济歹代志啊？所以你是害死查理的凶手？不是，这录音是假的。平常伊对我这么刺激的，为什么你今麦讲话这么心虚？你哪能这么残忍？查理是你的亲兄弟，你嘛好大下手，滚吧！莫妮卡就是害死查理的凶手。你讲查理走过来救我，原本我甲查理会当为杜承恩手头逃走，结果莫妮卡凶出现，我也请出来威胁我，逼阮坐伫个爆炸弹椅啊顶悬。查理就是安尼离开。那个时候我手头无证据，我惊我讲出来，大家认为我在逃避责任。你看到我，是不是有想起你对我做出什么代志啊？莫怪，小轩找你来讲你个代志的时阵，你对莫妮卡是迄款态度。那个时候我若是把这件代志讲出来。大家都唔免合作，老轩也无法度替因大官把公司救倒转来，替查理把名声保掉的。即马这个时阵来托孤单拄啊好啦。莫妮卡，你阁有啥物话同我讲？抖音无法度当作是直接的证据，我是毋是有罪？是法官讲的准绳，你莫未审先判。搁再讲，你竟然为何柯小萱有把这个人拢知恁两个有问题？我哪会知啊？是毋是你陷害查理了后，才点头走钱，想要来诬赖我？代志已经到这来啊，你搁死不爱认唔对，搁想要诬赖何小萱啊，搁伊等？不要紧，莫妮卡，我今仔就马上和你无话讲。这遥控器应该会灵吧？你讲入口处的遥控器是假的证据，我今麦手头才是真正的证据，而且这个证据顶端够你的指纹哦。我看这个啊，你是百面赖不掉啊！今麦证据去我打到碎狗狗啊！我看你要哪里用我的指纹，我看你要哪指控我。我是无辜的，我是无辜的。莫妮卡，我敢有可能凊彩就把真正的证据交予你？这届你真正给我看破卡手啊！查理才是上无辜的人，本来当好好活的，拢是因为你。我先想到你牵的人，拢是无辜的。你真正罪该万死，你好好命还我！妈，你是害死查理的凶手，你敢怎敢要为何伊？你即摆有姓弟的，我家己的查某囝，我家己嫁。妈，
袂改啊！拄只迄段录音，听起来就是你的口气。查理是你的亲兄弟呢，你哪有法度安尼对待家己的亲人？你要哪会敢安尼伤害查理哈？我即摆想想的，自我带你回去迄天开始，你都是伫咧骗我。你即摆应该足欢喜吼，我竟然这么好骗。我想要给我的查某囝一条生路，煞把我的后生逼到死落去。我真正是一个足失败的老母，我早都应该对你做无啊！袂的，袂当让妈对我切心。妈，我真正不是挑工的，我迄个时阵只是要去见查理尔，我嘛不知代志会变到安尼。都是杜晨，都是杜晨设计我的。你到今嘛，阿哥在咧找借口。你若准讲把你的错误扫给别人，都无你的代志啊，是毋？你根本就无在咧反省。我真正有够悲哀呢，到今嘛才看清楚事实。妈，你是这个世界上要紧我的人，你绝对不能埋藏我。我袂搁再插你啊！不管你叫人乖到哪，还是乖到死，我拢无可能搁插你啊！等你让人抓你去乖，你去忏悔的时阵，我的心嘛会跟你做一起，安尼咱两个人才有机会赎罪，免算是给查理一个交代。我袂靠你用亲情来和你妈为难。从今仔开始，你唔是阮翁家，唔是我翁万兴的查某囝。你再都无认我这个查某囝，又跟我跟你无共。爸讲了无唔对，大姐，我真正唔敢相信你会伤害大兄。你根本就无资格跟我做一家人。现在已经有证据，大家拢知影真相啊！你还是去面对法律了，莫再给大家添麻烦啊！我添麻烦？你偷压柯小萱的时阵，是啥物人跟你夹共病的？你即马看我无路用啊！你是要过桥拆桥放我心？你俩做到你安尼，敢够相信？我确实甲大嫂有性格啦。啊！不过我竟然想袂到，你会对大兄做出遐尼恶毒的代志。早知影呢，我就不应该替你讲话，我应该甲大嫂做伙甲你豁出去。好啊，那你就永远徛柯小萱戴在你头壳顶，但乎你永远都无得变心。有令你嘛教我好，那无，伊总有一天会徛柯小萱乖乖去。那我这一倒落去，都是两条两命。紧把单放落来哦！你是嫌我对你无够切实心？你莫过来哦！
我想要杀人。那你刚开始的话，你妈妈，你别杀了我！你病啊，你都是我害，是我害我的仔仔，还是我的后生？你给我受罪！妈妈，快！哎呦，月亮，救救我！小轩，你有要紧吗？你受伤啊？我无要紧啊，你无代志就好。多谢你。